另一份工作呢是厨房相关辅助的工作，工作地点呢是东京都文京区，工资给予呢是22万，日语要求呢是日常会话。如果感兴趣的话，可以过来参加工作说明会，说明会的时间是上午的12点，面试呢是下午的15点。如果感兴趣的话，到时候会有黄色的面试票，拿着面试票可以直接进行面试。